货车司机话唔知卷走 B B， 俾货车拖走架四个月大 B B 仔周孟伦，深圳布吉警方经两日两夜地毡式搜索，仍然下落不明，刑警都立案调查司机系咪涉嫌故意杀人。寻日朝早九点，廿名公安再度发现 B B 车现场一大搵。我们从那边找过来，没找到，我们那边还有几组人在找。有没有看见那些路边有没有些血肉？还有，我们都是仔细的搜查过。三日前嘅上昼七点十二分，姓梁嘅港人司机揸货车去到布吉布沙路嗰阵，撞到推住 B B 车嘅女人，中年人带车拖走埋 B B。而家被行政拘留嘅姓梁港人司机话根本唔知撞到人，佢去到螳螂山隧道嗰阵，觉得右边后碌有嘢就停车，扯出 B B 车再抌落草丛度，跟住揸车走。当晚十点，警方终于揾到染血嘅 B B 车。肇事嘅货车被扣喺布吉交警道，右边车头泵把截断。孟伦嘅爸爸寻日想睇下架货车，但被拒绝。只就是看到那个相片，你想你说要问我们自己去寻找，没有我们哪里去找？我那么多，你们那么多人帮我们，我们都还没找到我。孟伦嘅爸爸月入得800蚊，原本同可爱嘅小孟伦生活得好开心，而家 B B 生死未卜，周家仲要负担孟伦妈妈黎云嘅医疗费。苹果日报慈善基金已经为佢开设捐款编号。